清解释两句，我含你做参考。解释解释，解文说理。和平来讲，农村的黄昏时，日头将近要落山。一个伫外口面流浪的囡仔，脚板关咧大日门，因老爸一个看到尔，一两冬无转来的囡仔，老爸拢较严，甲囝问讲，到底踮外口面咧变啥物梦？遮久毋捌转来看恁老母，变梦变梦，好朋友，即句台语的动词哦，有人讲变啥物把戏，有人讲变啥物出头，毋过呐，正经的应用，即句词毋是讲遐尼啊好意思，意思吼。无遐尼啊正面，唔则讲你伫外口面咧变啥物，老爸咧问囝啦，啊囝吼，我那真刀强啦，讲爸，我甲你讲，一两冬无转来，我去读一个博士，哼，敢有影？卡棒头盔摕出来，真正一张证书拢写英语的，这美国的呢爸，老爸卡手都砍落啊，无可能啦，这做手的啦。你细汉的时阵英语吼，那不是考十分，无就考二十。你有在条一两冬去美国读一个博士？假骗，无可能，我绝对不信。做手做手，好朋友，这原来台语的动词哦。做手的意思，就是中间有伸脚出手，绝对不是正当的过程去得来。因囝仔读到教会教会，讲爸你也知哦，我咧网络看到人咧卖，想讲吼。买一张来专车，无嘛，转来咱庄内较阳，吊伫咧壁，互你较有面子。因老爸听着安尼尔，又搁砍卡扫啊！爸甲你讲啦，你老母我哪有货啊啦？我原来吼，脚骨用要袂行啦。你唔通搁踮外口面，安尼浪溜溜，你好是说，专门咧处置这两个老大人啦。朋友啊，处置处置，我那是台语的同事，我去变，我那近来台语书店。目前我无查到，不过日本时代，台伫大书店内底有记载，此地呐讲较歹听，就是讲糟蹋啦，专门咧让爸母操心百般，讲专门咧处置这两个老的，总是找囝找无影。老爸甲囝念几句啊，嘛是讲后壁面吼有门啦，有唱歌啊，进去爬爬咧，啊你家己吼爱想较长咧啦。老爸老母这个岁啊，归去，转来到咱故乡。一日日头路无几万银，上无甲阮两个老的做伴干好。好朋友，台湾人爸囝的感情，各种这层故事，甲你互相探讨。我来研究讲，民间有流传，真侪应用了真艺术的动词。